经常涉及到长时间的一个加班，因为加班到10点、12点很正常，然后最长时间是加到36个小时不间断的加班。就是这种职业或者说从事互联网的女性，你能不能接受呢？这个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恭喜你进入到了男生权利商品的了解。